看看我的饵料这么澎湃，准备抛竿啦、啊！再给你一次机会啊！哎，最近呆亚在跳，有看到呆亚在跳，但是都不吃饵，看能不能骗到鱼啊！再给你一次机会啊！中了哈，中鱼了，中鱼了，应该是小呆啊。总算被我骗到了，骗到一只小呆了。哦，最近实在太难钓了，好久没中鱼了，哇，挂底了，这边常常会挂底，啊，还好还好，还好有冲开来，骗好久，应该不会是草鱼吧？最近呆亚都有在跳，什么鱼？我们看起来好像是草鱼耶，不是呆亚。最近呆那个草鱼也都不见蛋了，这只草鱼不大，应该是草鱼吧。还是草鱼比较捧场，被我拐到了。要过去那边，小草，应该是小草吧，准备尖嘴钳了，帮他解钩了，好久没中到鱼了，哎，最近草鱼都不见蛋了，想不到还有这种小草，这边要钓到比较小的草鱼还比较还机会还很少哎。这种差不多50公分、60公分吧，50几公分吧，50几公分的草鱼不常见了、啊。哎，总算有中鱼了，很难钓。
小草。上来吧，帮你解鱼钩了，先解这边的。好，回家去吧。可以回家了，我也可以回家了。哦，好难骗哦，最近鱼都很难骗，总算骗到草鱼。草鱼都不见蛋了，连这种小草都跑过来，好久才骗到。喂，回家了。